能够吃掉亚健康的九种食物。一、失眠烦躁健忘时，多吃富含钙、磷的食物，含钙多的如大豆、牛奶、鲜橙、牡蛎；含磷多的如菠菜、栗子、葡萄及土豆、蛋类。二、神经敏感时，神经敏感的人适宜吃蒸鱼，但要加点绿叶蔬菜，因为蔬菜有安定神经的作用。之前先躺下休息，松弛紧张的情绪，也可以喝少许葡萄酒，帮助肠胃蠕动。三、体瘦虚弱，体瘦虚弱的人适宜吃炖鱼，在吃前最好小睡一会儿。人们都习惯饭后睡觉，这是不正确的习惯，应该来饭前睡一会儿，因为吃了饭再睡，人会觉得越来越不舒服。四、精疲力尽时，可在口中嚼些花生、杏仁、腰果、葡萄等干果，对恢复体能有神奇的功效，因为它们含有大量丰富的蛋白质、B 族维生素、钙和铁以及植物性脂肪，却不含胆固醇。此外，蛤蜊汤、青椒肉丝、凉拌蔬菜、芝麻、草莓等食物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及适度的热量，能保护并强化肝脏，不妨多吃一些。五、眼睛疲劳时，在办公室里整天对着电脑，眼睛总是感到很疲劳，你可在午餐时点一份鳗鱼，因为鳗鱼含有丰富的人体所必需的维生素 A。 另外，吃些韭菜炒猪肝也有此功效。六、大脑疲劳时，坚果及花生、瓜子、核桃、松子、榛子等对健脑增强记忆力有很好的效果。因坚果内人体必需的脂肪酸亚硫酸的含量很高，且无胆固醇，所以人们常常把坚果类食品称为健脑食品。另外，坚果内它含有特殊的健脑物质，如卵磷脂、胆碱等，所以对脑力劳动者来说，它的营养滋补作用是其他食物所不能比的。七、压力过大时，维生素 C 具有平衡心理压力的作用，当承受强大心理压力时，身体会消耗比平时多八倍的维生素 C， 所以要尽可能的多摄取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如清炒菜花、菠菜、芝麻、水果等。工作压力大的人服用维生素 C 片剂会获得比较理想的效果。八、脾气不好时，钙具有安定情绪的效果，牛奶、乳酸、奶酪等乳制品以及小鱼干等都含有极其丰富的钙质，又助于消除火气。萝卜适于顺体健胃，对气郁上火生痰者有清热消痰的作用，最好生吃，也可做萝卜汤。啤酒能顺气开胃，改变恼怒情绪，适量喝点会有益处。九、丢三拉四时，做事丢三拉四，虎头蛇尾，粗心大意时，应补充维生素 C 及维生素 A， 增加饮食中的果蔬数量，少吃肉类的酸性食物。富含维生素 C 及 A 的食物有辣椒、鱼、蒜干、胡萝卜、牛奶、红枣、田螺、卷心菜等。男人健康饮食九要素，男人比女人强壮，他们肌肉发达，需要消耗更多的热量。其次，男人的胆固醇代谢经常遭到破坏，因此他们易患高血压、缺血性心脏病、中风、心肌梗塞等疾病，会死。美国的学者们专门为男士们总结出饮食九要素：一、食用一定量的铬，有助于促进胆固醇的代谢，增强机体的耐力。另外，它在一定身体条件下还可以促进肌肉的生成，避免多余脂肪。中年男子一天至少需要50微克的铬，而那些活动量较大的男士一天则需要100到200微克的铬。如此剂量的铬是很难从食物中摄取的，因此建议男士们服用含铬的药物制剂，如复合维生素和矿物质，或饮用啤酒。二、食用富含植物纤维素的食物。植物纤维素的主要作用在于能加速肠的蠕动，降低胆固醇和某些胆盐，减少血液中的葡萄糖和脂酸，有降压的作用。另外还可消灭某些致癌物质，避免患直肠癌。人吃了富有植物纤维的食物会有饱腹的感觉，又不用担心积存过剩热量，因此它还有减肥的效用。
建议男士每次用餐时食用18到20克植物纤维，富含植物纤维的主要食物有麦沙、四竹、听狮、四囊、魔术、18爱、带队、11-22、派五魔、11束、三卷说曲。Found。三，食用含有镁的食物，镁有助于调节人的心脏活动，降低血压，预防心脏病，提高男士的生育能力。建议男士早餐应吃2碗牛奶、燕麦粥和1只香蕉。含镁较多的食物有大豆、桃、马铃薯、核桃仁、燕麦粥、通心粉和海产品。四，食用含维生素 A 的食物，维生素 A 有助于提高人的免疫力，预防癌症，保护人的视力。一个成年男人每天需要食用1000微克维生素 A， 但是过量食用对身体有害。含维生素 A 较多的食物有肝、薯制品、鱼类、西红柿、胡萝卜、杏、香瓜等。五，食用含维生素 B6 的食物，维生素 B6 有助于提高人的免疫力，维生素 B6 可以预防皮肤癌、肾结石。男士一天需要2毫克维生素 B6， 它相当于2只香蕉的含量。含维生素 B6 较多的食物有鸡肉、肝、马铃薯、葵花籽、油梨、香蕉等。六，多食含维生素 C 的食物。七，多食用含维生素 E 的食物。维生素 E 主要作用是降低胆固醇，消除身体内的垃圾，预防白内障。花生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 但是也很难从这些食物中获取足够的维生素 E， 因此建议男士们每人每天服用10微克维生素 E 药剂。八，食用含锌的食物。九，适量饮水，人体任何一个细胞都不能缺乏水分，成年人身体的60%-65%是水分，肝、大脑、皮肤含70%的水，骨骼含水45%，血液80%的是水分。如果男士要想保持健美的肌肉，就必须饮用足够的水分，因为肌肉中的水要比脂肪中的水多3倍。中等身材的男人每天需饮用8杯水，而运动量大男士对水的需求量则更大。那些食物吃多了肤色会变差，不要以为肤色都是天生的，许多后天因素也可以让你的肤色羞于见人。尤其是饮食，不健康的饮食习惯不仅影响健康，更是女性完美肤色的头号大敌。一，面色黑黄，食盐过多的人容易造成肌肤粗糙发黑，经阳光暴晒后更是明显。二，雀斑、黄褐斑，食盐过多除可使面色黑黄外，也有可能导致面颊长出雀斑。若同时摄入动物性脂肪和蛋白质过多，则会影响肝脏正常代谢，而使雀斑更显眼。三，油黑脸，过量食用动物油和植物油的人容易造成油性黑脸。四，红面孔，有关研究证明，正常面孔变成红面孔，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摄取动物性脂肪和蛋白质过多。哪些食物不要进微波炉？一，即将肉类加热至半熟后再用微波炉加热，因为在半熟的食品中细菌仍会生长，第二次再用微波炉加热时，由于时间短，不可能将细菌全杀死。冰冻肉类食品需先在微波炉中解冻，然后再加热来熟食。二，即在冷冻经微波炉解冻过的肉类，因为肉类在微波炉中解冻后，实际上已将外面一层低温加热了，在此温度下细菌是可以繁殖的，虽在冷冻可以使其繁殖停止，却不能将活菌杀死。一，用微波炉解冻的肉类如果再放入冰箱冷冻，必须加热至全熟。三，即油炸食品，因高温油会发生飞溅导致火灾，如万一不慎引起炉内起火时，切忌开门，而应先关闭电源，待火熄灭后再开门降温。四，即潮湿加热食品，放入微波炉解冻或加热，若忘记取出，如果时间超过2小时，则应丢掉不要，以免引起食物中毒。五，即用普通塑料容器，使用专门的微波炉器皿盛装食物，放入微波炉中加热，一是热的食物会使塑料容器变形，二是普通塑料会放出有毒物质污染食物，危害人体健康。六，即用金属器皿，因为放入炉内的铁、铝、不锈钢、
陶瓷等器皿，微波炉在加热时会与之产生电火花并反射微波，其损伤炉体又加热不出食物。即使用封闭容器加热液体时，应使用滑口容器，因为造力过高易引起爆破事故。即使在煎煮蛋和食物时，也要事先用针或筷子将壳刺破，以免加热后引起爆裂，飞溅弄脏炉壁或者点出伤人。八，即将微炉置于卧室，同时应注意不要用物品覆盖微波炉上的散热窗罩。九，即长时间在微波炉前工作，开启微炉后仍应远离微波炉，或远距离微波炉至少在一米之外。在微波炉的使用和维护上也要注意以下几点。一，微波炉要放置在通风的地方，附近不要有磁性物质，以免干扰炉腔内磁场的均匀状态，使工作效率下降。还要和电视机、收音机离开一定的距离，否则会影响视听效果。二，炉内未放烹饪食品时，不要通电工作，不可使微波炉空在运行，否则会损坏磁控罐。为防止一时疏忽而造成空在运行，可在炉腔内置一盛水的玻璃杯。三，白金属的餐具、竹器、塑料、漆器等不耐热的容器，也要粗壮的玻璃制品，均不宜在微波炉中使用。瓷器碗碟不能镶有金银花边，盛装食品的容器一定要放在微波炉专用的盘子中，不能直接放在炉腔内。四，微波炉的加热时间要视材料及用量而定，还和食物新鲜程度、含水量有关。由于各种食物加热时间不一，故在不能肯定食物所需加热时间时，应以较短时间为宜。加热后可视食物的生熟程度再追加加热时间，否则如时间太长，会使食物变得发硬，失去香色。按照食物的种类和烹饪要求调节定时及功率温度旋钮，可以仔细阅读说明书加以了解。五，带壳的鸡蛋、带密封包装的食品不能直接烹调，以免爆炸。六，一定要关好炉门，确保连锁开关和安全开关的闭合。微波炉关掉后不宜立即取出食物，因此食炉内尚有余热，食物还可继续烹调，应过一分钟后再取出为好。七，炉内应经常保持清洁，在断开电源后使用湿布与中性洗涤剂擦拭，不要冲洗，勿让水流入炉内电器中。八，定期检停止使用，以防微波泄露，不宜把脸贴近微波炉观察窗，防止眼睛因微波辐射而受损伤，也不宜长时间受到微波照射，以防引起头晕、目眩、乏力、消瘦、脱发等症状，使人体受损。哪些人最应该喝酸奶？牛奶中所含的糖分大部分是乳糖，但由于部分成人的消化液中缺乏乳糖酶，影响了对乳糖的消化、吸收和利用，造成这些人喝牛奶后胃部不适甚至腹泻，称为乳糖不耐受症。这也是很多人不喝牛奶的原因，此时可以选择酸奶来代替牛奶，而不必担心乳糖。酸奶应含乳酸菌，牛奶中的乳糖可被乳酸杆菌发酵转化成乳酸，乳糖不耐受者饮用酸奶不会出现腹泻症状，正好解决了这一部分人喝牛奶可能产生的问题。特别提醒，不过值得注意的是，很多酸奶饮料而不是酸奶是由牛奶、水和酸味剂配制的，这样的产品还会含有乳酸，也可以引起乳糖不耐受症状。哪些人群更应该喝酸奶？一，使用抗生素者，抗生素在控制致病菌的同时，非致病菌也受到了抑制，这样情则出现食欲不振、恶心、呕吐、头晕目眩等，重则会导致另一种感染性疾病。而酸奶中含有活性的肠分支杆菌，可以使胃肠菌群失调重新获得平衡。二，动脉硬化和高血压病患者，一些营养学专家发现酸奶中含有一种牛奶因子，有降低人体中血清胆固醇的作用，酸奶中的乳酸钙极易被人体吸收。有人做过实验，每天饮720克酸奶，一周后能使血清胆固醇明显下降。三，肿瘤病患者，酸奶中的双歧乳杆菌在发酵过程中产生醋酸、乳酸和甲酸，
能抑制硝酸盐还原菌，阻断致癌抑制亚硝胺的形成，起到防癌的作用。欧洲乳业发达的一些国家认为一天一杯酸牛奶，妇女蒙受乳腺癌。四、年老体弱病人酸奶中的乳酸菌能分解牛奶中乳糖形成乳酸，至肠道趋于酸性，抑制在中性或碱性环境中生长繁殖的腐败菌，还能合成人体必需的维生素 B、叶酸和维生素 E 等营养物质，其本身又富含蛋白质和维生素 A， 对年老体弱十分有益。五、骨质疏松患者酸奶中含有极易被人所吸收的乳酸钙，这就增加患者的钙元素，对防治骨质疏松有一定的益处，磨骨预防肝癌的最佳天然美食。研究发现，微量元素硒对肝癌细胞具有选择性杀伤和抑制作用，对正常肝细胞却没有明显影响。显然，补硒可成为人们预防肝癌、防治肝病的有效措施。人体内存储硒的能力很弱，因此需要经常食用含硒较高的食品才能获得足够的硒。蘑菇就是摄取硒的好来源，蘑菇中所含的硒元素不但数量较高，而且容易被人体吸收，所以应多吃一些，尤其是喜欢喝酒的人，蘑菇能够帮你远离肝病。应酬不断的商界人士常为了工作需要而穿行于飞展之间，这时别忘了多吃点可口的蘑菇，它能呵护你负担过重的肝脏。另外，蘑菇还是一种较好的减肥美容食品。蘑菇含有大量无机质、维生素及蛋白质等成分，作为减肥食品最优秀之处在于它含有高于所有植物的纤维素，具有防止便秘、降低血液中胆固醇含量的作用。而且蘑菇属于低热量食品，几乎没什么热量，不用担心食用过量的问题。蘑菇还有解毒作用，帮助各种有害物质排出体外。蘑菇有五大不为人知的好处，虽然我们常说大家都爱，据芝加哥论坛榜3月20日报道，为了自己的健康，我们实在是一天都不该离开蘑菇。蘑菇营养丰富，味道鲜美，自古以来被列为上等佳肴，是高蛋白、低脂肪，不含人体必需氨基酸、矿物质、维生素和多糖等营养成分的健康食品。而且经常食用蘑菇能很好的促进人体对其他食物营养的吸收。蘑菇富含18种氨基酸，有些蘑菇中蛋白质的氨基酸组成比例比牛肉更好。研究发现，蘑菇的营养价值仅次于牛奶。人们一般认为肉类和豆类食品中才分别含有较高的动物蛋白和植物蛋白，其实蘑菇中的蛋白质含量也非常高。蘑菇含有多种维生素，很多蘑菇中都含有胡萝卜素，在人体内可转变为维生素 A， 因此蘑菇含有维生素 A 宝库之称。但是美国食用菌协会顾问马哥·克劳兹介绍说，除了我们熟知的上述好处，蘑菇还有以下五大秘密武器。一、20大卡，一小碗蘑菇中蕴藏了大自然的精华，是非常健康的食物。蘑菇里的营养有助心脏健康，并能提高免疫力。每餐蘑菇的热量大概只有20大卡，比吃年糕之类的热量少多了。二、味道，蘑菇具有除了酸甜苦辣咸之外的第六种味道，鲜味。当它们与别的食物一起混合烹饪时，风味极佳，是很好的美味补给。三、维生素 B， 其他的新鲜蔬菜和水果都不含维生素 B， 蘑菇是个例外，并且其中的维生素 B 含量非常丰富，有利于骨骼健康。四、抗氧化，蘑菇的抗氧化能力可以与一些色泽鲜艳的蔬菜媲美，比如西葫芦、胡萝卜、花椰菜、红辣椒。五、替代主食，数据显示，如果人们每餐用100克蘑菇代替炒饭之类的主食，并且坚持一年，就算饮食结构不做任何变动，可以少摄入 1.8 万大卡的热量，相当于2公斤脂肪。要知道，减去2公斤体重不难，但要减掉2公斤脂肪，可能需要你在健身房苦练几个月。名不虚传的长寿菜，海带。海带为大叶藻植物大叶藻的全体，又名海草、昆布等，生活在海水中，
温柔韧而长如带子，不得其名。海带具有较高的营养保健价值，被誉为海上蔬菜、长寿菜、蛤蚧冠军。海带对人类的健康有很大的贡献。医学研究发现，海带中的钙具有防止血液酸化作用，而血液酸化正是导致癌变的因素之一。又据日本北里大学教授的报告，在海带的粘液中含有硫酸多糖类物中，含有盐藻多糖类物中，含有的硫酸多糖类物中含有盐藻多糖成分，具有抑制大肠癌的作用。海带中的褐藻酸盐钠有预防白血病的作用。海带中的有机碘有类激素样作用，能提高人体内生物活性物质功能，能促进胰岛素及肾上腺素质激素的分泌，提高脂蛋白脂酶活性，促进葡萄糖和脂肪酸在肝脏、脂肪、肌肉组织的代谢和利用，从而发挥及降血糖、降血脂作用。海带含有丰富的钾，钾有平衡钠摄入过多的作用，并有扩张外周血管作用，因此能防治高血压。猕猴桃和蔬菜能吃，多吃猕猴桃可防心血管病，脾胃不好少吃猕猴桃。看看超市里的猕猴桃，消费者经常会有很多困惑，猕猴桃到底应该怎么挑，软骨和硬骨哪个好，什么硬度时吃最合适。猕猴桃和很多水果一样，一旦变软成熟，一两天内就会软烂，因此消费者购买猕猴桃一般来也要选择整体处于坚硬状态的果实，要极端注意果实是否有机械损伤，凡是有小块碰伤、又软点、又破损的都不能买，因为只要有一点损伤，深处就会迅速变软，然后变酸，甚至溃烂，让整个果子在正常成熟之前就变软变外，严重影响猕猴桃的食用品质。不过坚硬状态的猕猴桃并不好吃，糖分很低，果实酸涩，还让人感觉刺口，因为其中含有大量蛋白酶，会分解舌头和口腔黏膜的蛋白质，引起不适感。所以猕猴桃一定要放熟才能食用。猕猴桃的成熟需要几天时间，很多性急的人往往等不及，如果希望它快点成熟，不妨把猕猴桃和已经成熟的其他水果放在一起，这样苹果、香蕉、西红柿等水果散发出的天然催熟气体一吸，就会传染猕猴桃，促进它变软变甜。催熟后用手指肚轻轻按压猕猴桃的两端附近，如果感觉不再坚硬，按压处有轻微的变形，但也不是很软，就是最佳的食用状态。把它切开，用勺挖食，正好酸甜适口，猕猴桃可以在饭后吃。它含有的大量蛋白酶可以帮助消化，大家在选购猕猴桃时不妨考虑以下几点。看硬度，细致的把果实全身轻摸一遍，选质地较硬的果实，凡是已经整体变软或局部有软点的果实都尽量不要，如果选了回家后要马上食用。看外表，体型饱满无伤无病的果较好，靠近一端的部位透出隐约绿色是最好，表皮毛刺的多少因品种而异。看大小，小型果在口味上和营养上并不逊色于大型果，所以不必一味追求大果，一尝大的果实更不要选择。看颜色，浓绿色果肉味酸甜的猕猴桃品质最好，维生素含量最高，果肉颜色浅些的略逊迷你黄花，糖尿病人的首选。别尼荷兰黄花，属黄瓜，原产地荷兰，欧洲其他国家也有类似的品种，外观与口感只有普通黄瓜的一半而长，皮而脆生生，滑溜溜的，没有普通黄瓜表皮上的刺，肉质脆嫩，味感多汁，黄瓜味特浓，营养价值。迷你黄瓜的丙醇和乙醇含量居瓜菜类的首位，主要作用是抑制糖类转变为脂肪，所以有减肥的作用，因含有葡萄糖苷、果糖、甘露醇、木糖等不参与糖的代谢，所以很适合糖尿病人食用，最适合的人群减肥者和糖尿病患者。不可不知，不宜与维生素含量高的水果和蔬菜同吃，因为迷你黄瓜中含有维生素C分解酶。
会分解和破坏其他水果和蔬菜中的维生素 C 的吸收。食用方法 A 直接生吃 B 凉拌或炒食 C 腌制。温热区时吃什么？夏季开始，阳光越来越旺，万物显蓬勃生长趋势，此时的气候特点是暑热雨湿，这里是指体温升高，天气一炎热，气候特点除了热之外还有湿，湿是指外界环境的湿度大。同气温一样，湿度也是影响人体舒适感的重要因素，而且五月还是梅雨季节，天气潮湿，温度过高，湿度过高，人会感到周身皮肤黏湿难受，湿气使人困倦，中医认为是胃阴邪，性质黏腻，会疹，容易阻遏气机，从而影响体内气的运行。同时认为湿邪治病还有沉重困倦的特点，这是因为空气中湿度增大，会阻碍人体的热代谢，在高温高湿环境下，大气含有大量水汽，皮肤汗液难以蒸发，妨碍了人体内的散热过程，阻遏了正常气化功能。五月气温不算很高，主要是湿邪为患，故此如何预防湿邪治病是五月保健的内容之一。如何预防湿邪治病？一，在加强身体功能方面，不仅要有充分的营养物质，还应配合充分的休息和适当的体育锻炼。二，在加强清除能力方面，我们可有意识去进食一些既能祛湿又能加强脾胃功能的食物。高粱有健脾益肾、渗湿止痢的功效，适用于小儿消化不良、湿热吐泻、下痢等症。玉米具有调中开胃、降热利尿等功效，适用于尿路结石或慢性肾炎、水肿、高血压、食欲不振等症。薏仁有利水渗湿、健脾止泻等功效，适用于小便短赤、中小气、风湿痹痛、脾虚泄泻、扁平疣等病症。扁豆具有健脾和中、消暑化湿等功效，适用于暑湿吐泻、脾虚呕吐、吃少便溏、泄泻水肿、赤白带下等病症。水芹有清热利水的功效，适用于小便淋痛、小便出血、带下等病症。洋葱具有和胃下气、化湿祛痰、解毒杀虫等功效，适用于胸闷顽皮、咳嗽痰多、小便不利等病症。冬瓜有清热利水、消肿解毒、神经除乏等功效，适用于暑热烦渴、水肿、小便不利、消渴隐饮以及水气浮肿喘满等病症。麦齿苋具有清热祛湿、散血消肿等功效，适用于急性肠炎、痢疾、尿血、小便热淋、黄疸、牙龈炎等病症。杞菊有健脾利湿的功效，适用于脾虚食少、虚弱乏力、消渴隐饮、浮肿、小便不利等病症。鲍鱼具有养血柔肝、滋阴清热、益精明目、利湿行痹的功效，适用于阴虚内热、血浮精痹、乳汁不足、阴虚阳亢、阴盲内障以及湿热内蕴所致的五淋、黄疸等病症。田螺有清热利湿、通便解毒的功效，适用于目赤肿痛、湿热黄疸、热结膀胱、小便不通、腹胀水肿等病症。以上介绍的食物除了有祛湿的功效外，还各有特性，我们可根据身体的需要有针对性地选择运用。一款体虚体实、来父老有皆宜的炖汤，玉米淮山薏仁炖鲍鱼。材料：玉米10克、淮山10克、薏仁10克。鲜鲍鱼一只，姜片。组方功效分析：玉米为甘性平，能够补中健胃、祛湿利水；淮山为甘性平，能够健脾胃、益肺肾，既补气益又滋阴；薏仁为甘散，性微寒，能健脾利水，除湿舒筋，清热排脓，抗癌散结；鲍鱼能养血柔肝，滋阴益精，清热利湿，配而用之既健脾祛湿，又益肾养肺，既平和又清利，可谓老幼咸宜之品。制作特点：将鲍鱼汤洗干净，再与减去杂质洗净的药材、姜片放入炖盅内，加清水300毫升，隔水无火炖3小时即成。适用人群：脾虚湿重所致的困倦、四肢酸重无力、肌肉酸痛、腹胀、大便溏、小便不利、饮食减少、水肿、血尿、大下病等。美味鸡汤及食油一种健康。
虽然经过了长期的煲汤过程，但是鸡汤里却只含有从鸡油、鸡皮、肉与骨中溶解出来的水溶性小分子物质，除此之外就是油和热量，嘌呤的含量也很大，客观上来说并不营养。于主任指出，多喝鸡汤其实就是摄取更多的动物性脂肪的过程，对一些心血管病人和痛风病人来说，饮用大量的鸡汤对身体很不利，恰恰鸡汤里的鸡肉才是营养丰富的宝贝，此时的鸡肉已经被炖得很烂，容易消化，也利于营养被吸收。于主任建议，想要更好的营养，还是应该主吃汤里的鸡肉，适当喝一些汤当做调味，这才是科学有效的滋补。除了心血管病人和痛风病人外，喝鸡汤对以下人群也会造成影响。一、胃酸过多，鸡汤有刺激胃酸分泌的作用，因此患有胃溃疡、胃酸过多或胃出血的病人一般不宜喝鸡汤。二、胆道疾病，胆囊炎和胆石症经常发作者不宜多喝鸡汤，因鸡汤内脂肪的消化需要胆汁参与，喝鸡汤后会刺激胆囊收缩，易引起胆囊炎发作。三、肾功能不全，鸡汤内含有一些小分子蛋白质，患有急性肾炎、急慢性肾功能不全或尿毒症的患者，由于患者的肾对蛋白质分解产物不能及时处理，喝多了鸡汤就会引起高胆汁血症，加重病情。每周吃4次豆类防结肠癌。美国国家癌症研究所的研究人员日前指出，如果每周吃4次豆类食品有助于防结肠癌。研究人员称，吃豆类食品可以降低患结肠瘤的几率。结肠瘤是一种非癌变瘤，但可以发展成结肠癌。研究人员针对35000名志愿者进行的分析显示，每周吃4次以上豆类食品的女性较之每周仅吃1次豆类食品的女性，患结肠瘤的可能性低 33%。 另外，那些之前已经患有结肠瘤的志愿者，在摄入尽可能多的豆类食品后，体内再次出现结肠瘤的可能性较之那些之前已经有结肠瘤，是减少了他们进食豆类食品数量的志愿者较低了 45%。 与此同时，研究人员还发现，每周吃4次豆类食品的人较之每周吃豆类食品仅1次的人患心脏病的几率下降 22%。 专家指出，豆类食品富含镁、钾、叶酸以及纤维素的营养成分，正好可以弥补脂肪类食品缺乏的营养。一些人不太愿意多吃豆类食品，可能是因为他们担心会导致腹胀，但如果在烹制豆类食品时加入生姜、桂皮或是柠檬，就可以减弱进食后腹胀的感觉。每天应吃8个。一、把中国居民膳食指南8原则具体化为一季的每日食谱，就是每天应吃8个。一、一杯牛奶。二、一个鸡蛋。三、1000克瘦肉类含鱼、虾类、禽类。四、1000克大豆及其制品豆腐、紫竹、豆干、豆浆等。五、一个水果。糖尿病人可换成一个番茄或一个杨桃等。六、一斤蔬菜，蔬菜品种不要单调，绿、红、黄、白色蔬菜品交替食用。七、一斤左右主粮，肥胖者可调整为4到5两。八、一升少盐，油的清淡汤水，一般不用大骨熬汤，每天饮用胡萝卜汁，无需节食也可减肥。容易发胖的人大多是因为代谢能力低，循环功能不佳，结果就让多余的脂肪及水分累积在体内，日积月累就成了肥胖的元凶。而胡萝卜汁就像一把强有力的刀，用来切断这种恶性循环，可说是爱美的美人。每天不可或缺的营养素，胡萝卜含有丰富的红萝卜素及维生素 B1 B2 C D E K， 叶酸、钙质及食物纤维等，几乎可以比美综合维他命片丸。每天都多喝一点胡萝卜汁，提高新陈代谢，自然的降低体重。胡萝卜美容又瘦身，是不是就可以无限量多吃了呢？当然不行，人和事情都要有一个度，过量的胡萝卜素会影响卵巢的黄体素合成，分泌减少，有的甚至会造成无月经、不排卵、月经变乱，
这种情形最早是在精神性厌食症患者身上发现的。即使他们不吃东西，没有月经，抽血仍发现血中胡萝卜素过高。后来在一些不是精神性厌食症的女病人身上发现，如果大量吃胡萝卜，会造成血中胡萝卜素偏高，而出现不孕症、无月经、不排卵等异常现象。只做胡萝卜减肥纸，用过菜榨汁机或搅拌机榨出一杯胡萝卜汁，一天喝一到两次，饭前喝，务必控制饮食，配合体质及身体的状况斟酌饮用量，就能够慢慢的丢掉一些多余的体重。材料：胡萝卜，中等大小约200克。做法：一、胡萝卜的皮含有丰富的营养，用刷子及水将表皮充分洗净，横切成圆块状。二、如果觉得单饮胡萝卜汁不易入口，可以夹些苹果、西红柿或香蕉一起搅拌榨汁，或用柠檬汁、蜂蜜来调味。三、将胡萝卜切成适当大小，放入果菜榨汁机或搅拌机中，用搅拌机出来的胡萝卜汁成粘稠状胡萝卜米，完整保留了胡萝卜的营养，最好把它喝得一滴不剩。如果用过菜榨汁机，则榨出胡萝卜汁之后会有残渣留在榨汁机内，这些残渣含有丰富食物纤维，应该抓出一小把泡人胡萝卜汁中一起喝下去，才不会浪费。四、如果没有过菜榨汁机或搅拌机，也可以准备擦彩板，把胡萝卜放在上面用力刷，就可以出细条状的胡萝卜丝，生吃这些红萝卜丝当然也 OK。 若是用纱布包住，挤出汁液来喝也无妨。那天要吃七彩膳食，美国营养学家强调，食物多样是健康的根本。红色食物防心脏病，橙色食物提高免疫力，黄色食物保护视力，白色食物改善血压。背景：有着全美最佳医生称号的康宝莱科学顾问委员会和营养咨询委员会主席大卫科国博士，带着他的力作《多彩膳食健康全解码》，北京大学医学出版社出版，日前来到中国，其独特的七彩膳食食谱与康宝莱公司合作研发的田园蔬果系列产品，让人耳目一新。人的基因编码在50000年前就设定好了，他并不能预见今天人们会吃那么多汉堡、炸薯条、比萨等的垃圾食品，这是引发现代常见病的发病原因之一。美国营养专家大卫科博指出，想要通过营养改善健康状况，除了要减少脂肪和糖的摄入并增加蛋白质外，一定要增加各色水果蔬菜。大卫科博认为，健康的新食谱中需要一种关键的成分，有色的水果和蔬菜，红、橙、黄、绿、白、蓝、紫，犹如彩虹般的七彩膳食，会对人体的不同部位起到保健效果。每天确保摄入这七种颜色的果蔬，就能让你远离疾病的困扰。以番茄、红葡萄柚、苹果、西瓜等为代表的红色食物，富含番茄红素和花青素，能够预防心脏病、泌尿系统疾病和前列腺癌。橙色的胡萝卜、芒果、橘子、南瓜、红薯等能提供丰富的胡萝卜素，它在体内转化成的维生素 A 有保护眼睛、促进生长发育、提高免疫力、抵抗病毒传染的功能。黄玉米、蜜瓜、鳄梨等黄色果蔬富含叶黄素和玉米黄素，这些类胡萝卜素能维护眼睛的健康，预防失明、白内障和老年黄斑变性的发生。西兰花、卷心菜、大白菜、羽衣甘蓝等绿色蔬菜则能刺激肝脏产生降解体内致癌细胞的物质，而大蒜、洋葱、细香葱等白绿色果蔬不但能改善血压，还有抗肿瘤的功效，每天三片将延缓衰老，将是人们日常生活中不可缺少的调味品。在我国，食姜已经有3000年的历史。早在周代，人们已经开始人工栽培姜。春秋时，孔子就主张美食不辍姜，日常生活中巧用生姜，常常能够方便快捷地为您解决一些实际问题。乘车前喝些生姜汁水，或切一片生姜贴在手腕内侧腕后横纹2寸处，用纱布包好，
能防止晕车，在乘车途中含几片生姜，有助于抑制晕车呕吐。将生姜捣碎与红糖混合，冲姜烫水热饮，可治晕车呕吐或痛经。用鲜生姜至半杯，蜜两匙，加水调匀饮服，可治脾胃虚弱不能饮食。用生姜15克煎糖，加白糖适量温服，可治痰多咳嗽。用生姜30克煎糖，给小儿洗澡，可治小儿咳嗽。用生姜捣汁，加入米粥中同食，可治反胃。用生姜捣汁，平行漱口吐出，或研末涂擦疮疡，可治口疮。用生姜捣汁，调蜜适量，稍微煎煮，每次服几趟时，一日数次，可治咽喉肿痛。吞服生姜汁，可治食物中毒。用生姜汁平擦腋下或患病处，可治狐臭、白癜风。取生姜被干研末与枯燥末等量混匀，同擦换牙，科治牙痛。每天两苹果进室牢，又找不到钥匙放哪了。五分钟前才见过的人，就是想不起他叫什么名字了。研究人员发现，其实很多因素在影响我们的记忆，比如日常的生活习惯、吃的食物、服用的药物、睡眠，甚至是否具有自信心等。不过最新一期美国预防杂志也告诉了我们八个提高记忆力的小策略，查查有无贫血铅元素对记忆力至关重要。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公共卫生学助理教授劳拉莫里博士认为，即便你没有贫血，不良饮食或月经期、绝经期也会造成你身体含血量下降，影响记忆力。如果每餐营养不够均衡的话，可以考虑服用复合维生素，保证每天摄入18毫克的铁。绝经后的妇女每天8毫克就够了。此外，你可以通过定期的抽血来检查自己有无缺铁性贫血。净化心灵，压力会损害你的脑细胞和记忆力，而冥想可以减轻压力。美国肯塔基大学的一项试验表明，在午后冥想40分钟的学生，比只打了一会儿盹的学生记忆分值高。冥想就像睡觉一样，这种宁静的状态可以为神经细胞巩固信息和记忆提供时间，控制血脂，健康的胆固醇水平是智力敏捷的保障，因为它能影响到心血管效率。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会积存在血管，阻碍脑部的血液循环，使脑部得不到足够的营养，导致记忆力下降。检查你服用的药物，过度服用成瘾性药物的副作用之一就是会影响记忆力，抗抑郁药、安眠药、溃疡药、止痛药都可能影响你的记忆。多吃苹果，每天吃两个苹果可以让你远离神经科医生，对记忆力很有帮助，但会随着年龄增大而减少。相信自己，焦虑可能使事情变得更糟。在北卡罗来纳州大学进行的一项试验中，一组健康老人在被告知年龄会引起记忆力衰退后，其记忆力测试分数大受影响，而另一组被告知记忆力并不太受年龄影响后，他们的分数比前一组高 15%。 谨慎使用银杏。埃默里大学阿兹海默氏症研究中心的斯图尔特·祖拉博士介绍，许多研究说银杏是有益的，但更多研究表明它有一定副作用，比如影响凝血功能。如果你正在服用阿司匹林，就可能出现这种问题。适度饮用红酒，红酒有助于保持记忆力。复合型红葡萄酒中含有白藜芦醇，可以帮助抵御老年痴呆症。酒精对于心脏也有好处，可以降低胆固醇水平，减缓记忆力衰退，并且改善脑部的血液循环。但是必须，否则有害无益。每天吃苹果的十个理由。理由一，一个不大不小的苹果只含60到100千卡热量，不含脂肪也不含钠。理由二，含5克纤维和20克碳水化合物，正适合一次甜点。理由三，苹果的纤维、果胶、抗氧化物和其他成分能降低体内坏胆固醇，并提高好胆固醇含量。理由四，苹果中的营养成分及其他植物化学成分有助于抗呼吸道疾病及结肠癌。理由五，苹果还含硼，硼是一种有助于保持骨密度和
可保护心脏，免得心脏病的矿物质。理由六，苹果里鞣酸能起到保护牙齿，防止蛀牙和发生牙龈炎的作用，并能防止泌尿系统感染。理由七，每天吃一个苹果，最好连皮吃，还能防止中风。特别提醒，由于苹果在栽种过程中可能使用了大量农药，市民在食用苹果时如果不仔细清洗，只留在苹果表皮的化肥农药可能导致白血病的多种疾病。所以如果不能保证苹果的天然，吃苹果前最好洗净削皮。理由八，苹果所含的维生素和抗氧化物能防衰老。理由九，苹果所含的一些有效物质及维生素 C 能起到抗癌作用。理由十，苹果富含叶酸，叶酸是维生素 B 的主要成分，它有助于防止心脏病的发生。每天第一杯水应该怎么喝？健康的机体必须保持水分的平衡，人在一天中应该饮用7-8杯水，一日之计在于晨。清晨的第一杯水尤其显得重要，也许你习惯了早上起床后喝一杯水，但你是否审视过这一杯水到底该怎么喝？一，喝什么？新鲜的白开水是最佳选择。白开水是天然状态的水，经过多层净化处理后煮沸而来，水中的微生物已经在高温中被杀死，而开水中的钙、镁元素对身体健康是很有益的。有研究表明，含钙、镁等元素的饮水有预防心血管疾病的作用。有不少人认为喝淡盐水有利于身体健康，于是晨起就喝淡盐水，这种认识却是错误的。研究认为，人在整夜睡眠中为一滴水，然而呼吸、排汗、泌尿却仍在进行中，这些生理活动要消耗损失许多水分。早晨起床如饮些白开水，可很快使血液得到稀释，纠正夜间的高渗性脱水，而喝盐水则反而会加重高渗性脱水，令人更加口干。何况早晨是人体血压升高的第一个高峰，喝盐水会使血压更高，早上起来的第一杯水最好不要喝果汁、可乐、汽水、咖啡、牛奶等饮料。汽水和可乐的碳酸饮料中大都含有柠檬酸，在代谢中会加速钙的排泄，降低血液中钙的含量，长期饮用会导致缺钙。而另一些饮料有利尿作用，清晨饮用非但不能有效补充机体缺少的水分，还会增加机体对水的需求，反而造成体内缺水。二，什么温度最适宜？有的人喜欢早上起床以后喝冰箱里的冰水，觉得这样最提神。其实早上喝这样的水是不合时宜的，因为此时胃肠都已排空，过冷或过烫的水都会刺激到肠胃，引起肠胃不适。晨起喝水，喝与室温相同的开水最佳，天冷时可喝温开水，以尽量减少对胃肠的刺激。研究发现，煮沸后冷却至20-25度的白开水具有特异的生物活性，它比较容易透过细胞膜，并能促进新陈代谢，增强人体的免疫功能。凡是习惯喝温凉开水的人，体内脱氧酶的活性较高，新陈代谢状态好，肌肉组织中的乳酸积累减少，不易感到疲劳。在头天晚上晾开水时一定要加盖，因为开水在空气中暴露太久会失去活性。三，喝多少？一个健康的人每天至少要喝7-8杯水，约2.5升。运动量大过天气炎热时，饮水量就要相应增多。清晨起床时是新的一天，身体补充水分的关键时刻，此时喝300毫升的水最佳。四，怎么喝？清晨喝水必须是空腹喝，也就是在吃早餐之前喝水，否则就收不到促进血液循环、冲刷肠胃等效果。最好小口小口的喝水，因为饮水速度过猛对身体是非常不利的，可能引起血压降低和脑水肿，导致头痛、恶心、呕吐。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